到处走动，一刻都不能安静。这群过动儿、自闭儿，还有学习缓慢的孩子，要学习环保分类，老师可要下一番苦心。所以，当你叫他们去分类报纸的时候，也许他们分类了两三张，他们就到处跑。所以，老师这个时候就要把他们抓回来，把他们固定在那个位置上。我们也会灌输他们，就是有灌输他们，就说这些东西是从树砍的树做成的东西啊，环保的那种重要性。为了加强特殊孩子更懂得环境保护，老师带着他们到慈济环保站学习分类，还有参与学校的环保讲座。老师，这个颜色纸，甚至每个星期一次的资源分类，还是不断重复引导。所以他们每一个礼拜通过他们自己去实践这些活动，慢慢一点一点，他们就会开始累积这些的知识。他们分类都懂了，他们大概懂得纸皮呀、黑白纸、杂纸，还有就是报纸，都分得清楚了。对，这个要放掉，这个是 plastic 来的啊。我去啊。从2016年开始，长达一年的陪伴，他们一渐渐懂得分类，如今更是马六甲相邻小学的环保先锋。什么来的？什么来的？杂纸。这要放哪里？放杂纸。第三个放什么？报纸。要爱惜地球，不可以让它丢垃圾。为什么要做环保？我喜欢啊。特殊孩子爱大地，时间是爱的见证。带新闻吕佳佳、钟建明，马来西亚马六甲报道。